这应该是最应景的演唱会了。近日，张韶涵在大连的演唱会上遭遇了突如其来的大雨，但这并没有影响她的发挥。她身着淡紫色薄纱裙，宛如仙境精灵，在雨中活力满满的笑着唱《淋雨一直走》。不得不说，这歌词也太应景了。张韶涵也是实力过硬，这样的环境都没有影响到她的发挥，不但嗓音极具辨识度，舞台表现力更是超强，现场高音好稳，就和吃了 CD 一样。张韶涵可以说是内娱少见的拼命三娘，不但是这次演唱会，此前长春演唱会刮大风，南京演唱会遇酷暑，张韶涵全部都扛了过去，坚持开唱，这种对于音乐的热爱真的很打动人。作为一个歌手，张韶涵热爱自己的舞台，尊重每一位观众，这也证明她这么多年的成功并非偶然。她遇到困难迎难而上，从未被打倒过，每次听她的歌都感觉充满了力量，这就是她的魅力所在。期待张韶涵在未来的演唱会上继续创造更多的精彩。